嗨，我是回形针 Paperclip 的制作人吴松磊。今天是2021年1月29日，星期五。这周二晚上，我们意外地发现自己出现在了微博热搜上，也看到了很多中肯的批评和建议，非常感谢大家。但其实相关的内容在去年3月份就已经上过一次热搜了，并且我们也做出过回应和道歉。过去这一年，我们其实一直在反思和优化我们的工作流程，也和批评我们的观众坦诚沟通，澄清误会。所以当看到知识类新媒体的同行赛伦三分钟制作那条视频在微博有20000多次的转发时，我还是非常意外的。视频内容主要是关于几期2018-2019年的老视频和关于肉蛋奶那期视频的批评。关于老视频当中的错误和不足，我们当然是认同的，各种具体的批评我们也做了直接的回应，会在后面聊到。但我并不认同视频通过选择性的剪辑呈现出来的倾向和暗示。我们当然热爱自己的祖国，通过恶意揣测动机把视频的错误上升为屁股的批判，其实是很奇怪的。对我们来说，每制作一个视频都像是一场考试。在过去的150多个视频当中，我们大多数其实考得还是不错的。而如果只选考得最差的几场剪辑在一起，那么每一个人都会被剪辑成一个差学生。这样的选择性呈现也造成了很多观众对我们的误解。更让人伤心的是，视频也无视了我们在2020年新视频当中的成长和进步，也无视了我们和观众的沟通。赛伦老师提到，我们去年和批评者聊天的那期视频并不公平，暗示和我们聊天的都是我们自己人。但事实当然不是这样。视频开始之前，我们完全不认识要和我们视频的观众朋友，初衷只是希望能和观众坦诚交流，澄清误会，也并不是辩论。所以上周天视频在 B 站发布的时候，我也在评论区问赛伦老师有没有兴趣和我们一块视频聊聊天。很高兴赛伦老师接受了聊天，还发了一个动态向观众征集问题，但之后的沟通过程却和赛伦老师对外展现出来的热情不太一样。既然赛伦老师已经在未经同意的情况下公开了我们的聊天截图，那我们也用完整的聊天记录来回顾一下我们的沟通过程吧。周一晚上，我们的运营同事加上了微信，但直到第二天下午7点，赛雷老师才回复，表示这两天有点忙。建群之后，赛雷老师说一句稍等，然后就没有回复了。我本来以为是真的有事情，后来看观众评论才发现，原来赛雷老师在直播喷回形针。直到晚上11点多，赛雷老师结束直播才回复我们说刚刚忙完，然后我们才开始正式的沟通，暂定周四下午视频聊天，说问题不大。然后就到了周三下午，赛雷老师说他咽炎犯了，说不出话，所以聊天要推迟到31号之后，然后又截图发了一条动态，坚持要直播。但直播真的会很不一样，就像是我请你来吃饭，然后我们拍个视频，和你来我家吃饭，然后一堆陌生人围观。在直播的氛围下，我不确定我们还是不是真的可以坦诚友善的交流。具体沟通内容我们可以看看聊天记录。其实比较有意思的地方是，赛雷老师在微信中给我的感觉是非常友善和温和的。虽然我们之间肯定有各种各样的差异，同样的问题也可能有不同的看法，但如果差异变成了傲慢、偏见和仇恨，那就有点不太对劲了。这也是我喜欢面对面坦诚沟通的原因。虽然视频聊天还是没有聊成，但该回应的问题还是需要回应的。我们把这次视频里提到的和其他有代表性的观众问题都列了出来，一个一个的回答清楚。感兴趣的观众可以在 B 站这期视频的 P2 看到具体的视频回应，可能有点长，所以我们也做成了文字版放在这期视频的最后。因为这次的事件，我也是第一次了解到赛伦三分钟，做了很多科普主题的漫画和视频，和我们的风格确实也不太一样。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，可以去看看。而如果我们要做更负责的内容，还是应该回归事实和科学，求知探索，填补空白。因为我们知道内容出错是要承担后果的，就像过去这一年我们做的一样，但这就是我们的工作。互联网是有记忆的，不仅仅是回形针几年前的视频，我们的朋友圈、微博、点赞和评论都会作为痕迹成为互联网的记忆。我回看5年前的自己，也会觉得挺尴尬的。这就是互联网记忆的价值，它会时刻提醒着过去自己的不足，也见证着我们的成长。但如果陷入到过去的错误中，其实就很难前进了。未来我们不会再被过去的错误困住，我们还有更多有意义的事情要做。新的风暴已经出现，怎么能够停滞不前呢？希望我们都能够穿越时空，勇往直前，成为更好的人，做出更好的作品。拜拜。